昨天下雨那个停电，然后电一起来之后，然后这台冰箱不行了。我们看一下什么问题。这个是个卧室的，这是卧室的一个动向。摸了一下压缩机，压缩机是室温，压缩机没有动，只有一项电，而且是93伏，93伏，电压有问题。好，我刚才测了一下那个电，从那边过来的那个插头黄线那个地方，那个是控制这个的，黄线那个地方。那个插头那是210伏的电压没问题。然后呢，我现在打开这儿量一下，然后呢，你看一下啊，然后都和地线，这个没问题，那个黑的没问题。然后这个，哦，它这个是208的那个机子，208，看这个上面就有问题了，这个上面就有问题了。所以呢，这个有问题，这个白的这个我要捋一下。OK， 我刚才测了一下，这后面是一个是 run capacitor， 一个 start capacitor， 一个是启动电容，一个是运行电容，这两个电容也没问题。然后呢，插上之后，然后这个风机也不转，然后呢，这就说明这个没有240，这个里面全是那个208、230的电。OK， 然后呢，这就说明这儿的电也是少一项。然后呢，我刚才测了一下，是这个，我刚才把它取下来了。然后呢，这个靠右也是208、230的电，所以呢一定要小心，一定要小心。然后呢，你看，这个是一个小的 relay， 这是一个电磁开关。这是230伏的，就是靠右是230伏，这边是靠右，就是信号电是230的。然后呢，我等一下有个电话。然后呢，它那个，然后呢，这个信号电 close 之后呢，然后这边是个 double pole， 你知道吧？这个是 double pole， 就是两个开关就等于。然后呢，它把这个240伏就120，然后接通。现在呢，只有这个棕色的这个 brown color 的接通了，然后这个没有接通，这个蓝色的。然后呢，我车里面正好有一个是那个 coil 是那个什么的 ，coil 是208、230的，你看，这 coil 是208、230的，所以呢，你一定要给它放对。你要放这个coil，像这种家庭的或者是空调上的啊，这种都是那个24伏的。然后呢，一般的话，walk-in cooler、walk-in freezer 有的是120，有的是230，这个的话就是230的。你看啊，这个是接通的，然后5和6，看啊，你看。这个 relay 的 coil 是208、240的，208、210和3，你看这个图 ，OK， 然后呢，它是5和6是一直接通的，5和6是一直接通的，看，5和6是一直接通的。现在开和关是2和4，开和关是2和4，看，开和关是2和4，所以呢。就把刚才的那个电一边就直接5和6直接放在上面，或者你不经过它也行，直接把那上面接通。然后呢，另外一根线黄的，要不就是紫的，要不就是那个 brown 的。然后呢，就是放在2和4上。你看这上面都有数字。然后这是2和4，它现在开关是2和4，你看啊。然后呢，你用这个也可以测出来，至少你可以测出来5和6是连在一块的，5和6应该叫 ，OK， 然后呢2和4它不叫，只有这儿一通电的时候2和4才接通 ，OK， 所以呢这个连的时候你一定要知道哪一个是开关，不是这
这两个，因为刚才这个，哎，那个老的呢？老的这个它是这样是开关，这样是开关 ，OK， 就是它同时开，然后这是一对，这是一对 ，OK， 这个的话它是开关，然后这两个 ，OK， 所以呢你一定要分清楚，它这个有没有画图？它这个没有，你看，它这个只是简单的这样那个描述了一下，没有具体的图，所以呢，你一定要知道它是怎么工作的 ，OK。现在呢，我给它连上，然后呢，你看这个排列不一样了，它是这样，然后呢，蓝线 ，OK， 这个线呢，你直接连到这个上面也可以，但是呢，它现在只有一个腿，所以呢，我就直接就不连在上面了。我就直接就这样就可以了，就直接给它连一个那个10安的一个 fuse，OK， 给它缠上，用胶带给它缠上就行了。好了，把电源插上了，你看，现在开始转了。现在风机这至少转了，然后呢，你摸压缩机也是转的 ，OK。然后因为它有颤动，可以感觉出来，OK， 这个就好了。然后就这个东西坏了，哦，对，它上面有画，看，它上面有画，看，因为我看侧面嘛，你看到没有？这是一对，OK， 这个是 coil， 所以呢，就这个东西坏了，你看它一停电一启动，然后就把这儿，因为它电流当启动的时候，电流会猛的特别大 ，OK， 这就好了。给它放过去就好了。啊，这个就给它修好了。把那个坏掉的，我等一会儿给老板。然后你看现在温度，看刚才是6度，现在4.5度。OK， 现在往下走了。他说还有另外一台，他说我昨天闻到糊味了，昨天有那个烧焦的味道。我们再看另外一台。他说是哪一台？哦，是另外一台，那台现在有人，等一下，看另外一台是什么问题。这一台它已经关掉了，现在是5.7度，OK。然后呢，打开看一下，压缩机在这边 ，OK， 拉出来。把这个打开了，你看这个他修过，而且你看这些人他修完之后，他连着盖子我这朝外一拉，它就掉下来了。这些人简直，他这个修过，你看他这个曾经就烧过这个他给他换了一个那个什么上面的空调上面，你看这个的话，你看它就不一样了，这个没有吸下去，这个你看用眼一看就看出来，像刚才那个的话。那个厂家原装的，你根本看不出来。你看，它这个是没有吸下去，但是呢，它把它关掉了，所以呢，这备好了。那你看，你这个曾经修过，这个对呀，也是换，他给你换了一个空调上的，现在呢没有信号电，然后呢，我现在把它开一下，看怎么样。OK， 我现在一开之后，现在它吸下去了。吸下去之后，我看这个也没动，哎，还是没有动，那就说明电上的问题。OK， 我现在来测一下啊。OK， 我们来测一下，然后进来的电有没有？有。OK， 过来的电呢？没有，过来的电没有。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然后和 D 互相连，123有，这边呢，好，这就说明这个是同向电，有可能是这个开关坏了，这个是那个什么的，空调上的，应该 heavy duty。好，我现在把这边的电进来的电给拔掉了。好，停，给你吸下去了。
现在吸下去之后，这样的话一个手就可以操作了。它虽然把它吸下去了，但是呢，因为我没有放电，没有把电接上，所以呢没问题。现在呢我再重新量，看，然后让那边没问题，然后看这边的，看，这 contact 坏了，和那个是同样的问题，OK。只不过是他原来给他放的是这个，是这种一般的 OK。我再给他去那个啥去拿一个去。我车里面我就一般就放一个，然后呢，我现在的话也给他放这种空调上用的 OK。好，然后让大家长见识。然后这种一般都很少用，然后我一般的话一种车里面因为太重了。我车里面东西要将近1000磅，拉着一个大车拉着1000磅东西，那个耗油特别厉害，所以呢，我一样东西的话只带一个，然后尤其这种不常用的，然后呢，像那些空调上的，然后我经常带上2个、3个的，然后呢，我让大家看一下这种relay OK。这种 double thread 的这种 OK， 然后你看这个靠油一定要看靠油 OK， 这个靠油的这个电压不对的话，要不就把它烧了，要不就不起作用 OK。然后呢，这个的靠油是这边，你看啊，你要是看哪边是靠油的接头，然后呢，你看一下这儿，你看就是哪儿有这个线，有这个接头接着这个下面的线呢，接着下面的线，这个就是靠油 OK。然后呢，等一会儿呢，这个电，这是信号电，这个信号电呢是208、240的电，然后呢就是对应的这个，然后你接到这儿，然后呢这个的话，这个就是开关 OK， 这是一对儿 OK， 然后呢你就接这个上面，你看这个上面有接头。这个上面呢，也比那个其实还复杂一点，比那个稍微复杂一点。你看，这个它上面有图1，这个2和3 ，OK， 然后呢4、5、6啊，然后1和2是一直接通的，就是在没有通电的情况下，没有这个信号电的情况下，它是接通的。然后呢，它是这个1和3。就是在没有信号电的情况下是那开着的，然后呢4和6，这和上面一样，4和6是开着的，是 open 的，这个的话是 close 的，所以呢，就是 normally 它就是 NC 和 NO，NC 和 NO OK， 然后呢一接通的时候 NO 呢就变成就是 close 了 OK， 所以呢等一会儿连的时候，这边的2根线，我就连在1和4这儿。OK， 然后呢，这边的2根线我就连在，等一下，因为我们戴眼镜，然后就连在4和6这儿 OK， 所以呢，你要是中间需要其他的线啊什么的，然后你可以，如果是1和2一直接通的话，你就可以把它放在2上 OK， 然后呢，就是和这边的一直接通。然后呢，就是需要这边接通的时候呢，这边打开，你就把它放在这个2或者是5上 OK。然后呢，现在我就把它替换上，这很简单，你只要知道这个这些东西是怎么工作的就可以了 OK。这个是你要除了知道 coil， 然后呢你还要知道那个电流，因为这种的话是那个高压的，是208、240的，和那个120伏不一样。然后呢，所以呢，你要看一下它的那个电流，能承受的电流是多少 OK。 你看这些都没问题。你看277，然后呢它可以那个是多少 lock rate 是35，然后呢这边是6，这边是多少是12，就是 load 的这种，你 load就是 full loaded amp， 就是 FLA 就是 load 的， LRA 就是 locked OK。 然后呢，也就是说呢，
当你用这个的话，就是用208、240，所以呢，我要看这边的，就是它能够承受电流，就正常运转的话是6安，然后 lock 的就是假如这个给锁住了，就是这个压缩机给锁住了，然后呢，它能忍受的这个电流是那个35，你不然的话，这个要是给 lock 掉之后，你要超过35的话，然后这个东西就会烧掉。OK， 那你要是用120伏的电压的话，然后呢，120伏电压它 lock 的 rate 就比较高，是60安。OK， 平常运转的话是12安就可以了。OK， 现在我给它换上。好，你看，我现在放过去了，放过去之后呢，然后呢，你看我把2个信号电 ，OK， 放在那边，放在靠位那边了。这是208、230的电 ，OK。然后呢，你看我现在量一下 continuity，OK。现在呢，就我说的，它和中间的那个，看，这是一对，它是一直是接通的，看。这个也是一直接通的 ，OK。现在呢，我们来给它通上电，我们把它打开，然后呢，我现在不放主电，我现在光放这个信号电，放了信号电之后呢，然后呢，我再测一下，让大家看一下，就是你看，它现在这两端的都是 open 的 ，normally open，OK，看，然后都没有叫 ，OK， 然后都没有叫，然后呢。等一会儿我把这个开一下，然后打灯。好，现在看到没有？现在呢，它应该接通了。然后呢，我们现在再测一下。现在应该是叫的 ，OK。这两端呢应该是叫的，看，现在叫的吧。然后呢，里面这一对 ，OK， 等一下啊。里面这一对也是叫的了吧？然后呢，这个刚才叫的这一对呢，看它现在分开了，看到没有？看这一对也分开了，所以呢，就是原来 normally closed， 然后呢变成了 open 了 ，normally open 的变成 closed 了，所以呢，这个现在这一对和这一对就接通了，所以呢，你现在把这个电。把这个那个什么的电，把这个进来的电和需要的电，然后连在这两端就可以了。然后呢，我现在把它关掉，因为你，好，现在关掉了。然后呢，因为你插拔的时候。你可能一下子蹭出来火花，或者是你一接通，然后又拔掉的话，就这样的会产生电弧，所以呢，你最好把它没有电的时候，哇，这个怎么插那么紧？一个手操作，可以一个手操作不方便，然后呢？你看，现在是需要的电 ，OK， 然后呢，插在这两边。现在呢，进来的电插在这儿，然后呢，这样的话，等它一接通的时候，这边就开始转了 ，OK。你看这个人，前面那个人给他修的时候，他把盖子他都不给他放上。你说那么简单的事情，这些人，你就伸手就给OK。等一下，我得需要2个手，我先把这边先打开看一下，应该转了。好，这压缩机的声音，然后风机也转了，看，风机和压缩机都转了，所以呢就是这个原因，很简单，OK。现在它一接通了，然后就转了。我现在把这个给它放过去。上次修的人，这些人简直是。